大家好，大家看一下我这棵艺术，是去年四月份的时候给它上了盘，然后今天呢长了这么高。当时在网上购买的时候才大概20公分这样高，现在大概一年了，它就长了这么高。大家看一下，还有这个老桩啊，差不多比我的手臂粗了。然后今天我想给它把这个架子啊，这些竹签固定的竹签啊，看一下这里有些竹签啊，然后我想给它剪掉，然后就是用一把钳子给它剪掉就可以了，像这样给它剪掉就可以了。然后就是把这些竹签啊给它拔起来，拔的时候要轻轻的拔，避免碰到它这个叶片有掉落的情况。然后接下来就是给它适量的施一点复合肥就可以了。这个复合肥啊，可以给它稀释一下也可以，如果不想稀释的话，直接撒到这个盘土表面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它这个土壤给适当的埋一下，这样在它后期吸收也是比较的容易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给艺术拆掉这个支架还有施肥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